哎，行了行了，我直接问你吧，哥，你说实话，到底喜不喜欢南初？你别不说话呀，别一直逃避问题，喜欢或不喜欢就一句话的事儿。喜欢，非常喜欢。你别误会，我不是要阻止你们什么，我只是觉得。 南初是个好姑娘，你又是我亲哥哥，你们两个在一起，因为职业的特殊性，两个人都不能顾家，我是真的不想看到你们任何一个人受到伤害。哥，你真的考虑清楚了？你先吃。喂，吴志，林湛。 忙不现在？我没事儿。怎么了？您说。你还记得五年前，也就是地震之前，你们处理过一场火灾，还救过一个小姑娘，有这回事吗？五年前，那也不记得了。是这样，这小姑娘来问过好几次了。我也仔细想了想，五年前我带徐建飞去你们那儿交流，正好赶上你们出警，你一着急呀、啊。 把他的衣服穿你身上了，后来你还特意跑过来把衣服送过来，啊，有这回事吧？这姑娘叫什么名字啊？南<男>初，嗯、想起来了吗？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我还有事啊，你自己吃，先走。哎，什么事儿？饭都不吃？ 你刚才问我什么来着？刚刚我就问了一句，你考虑清楚没有？我考虑清楚了，我就是喜欢他。哎，喜欢也不能不结账啊、嗯！ 暂时无法接通。 该航班的定位暂时无法接通，稍后再拨。s o 就 r y 不好意思，先生，请稍等，请稍等，请稍等。该航班的定位暂时无法接通，请稍后再说。 喂，林陆生，南处五年前救我的人是你。还有到成中的大巴马上到发了，还没来得及检查的旅客，抓紧时间也跳上车。你也在车站？你在哪？

走向你，鼓足勇气。原来你的眼神也有坚定，原来心早已经慢慢靠近。我奔向你，借微风拥抱你。我奔向你，像日落追赶着潮汐，多幸运 你怎么来了？下雨了，我来接你。